所谓的维吾尔特别法庭既不合法更不可信，只不过是少数人炮制的又一场反华闹剧。新疆维吾尔自治区政府已经对此予以了揭露。这个维法庭其实跟法律没有任何的关系，完全是盗用法庭的名号来搞反华的政治和舆论操弄，纯粹是对法律的亵渎。这个所谓的法庭还纠集了一批以反华为职业靠反华谋生的人，其最大的金主是鼓吹新疆分裂主义的世维会。所谓的庭长杰弗里尼斯据报道曾经是英国资深的特工人员，2019年担任过所谓的中国法庭的庭长，导演了一出抹黑中国的闹剧，是有名的滥诉专业户，同各种反华势力关系密切。这个法庭的所谓专家和证人包括大家熟悉的澳大利亚政策研究所郑国恩等长期散布涉疆谎言的机构和人员，也包括很多我们多次揭露过的编造各种不存在的所谓迫害事件的演员。完全可以想象这样一群人搞的所谓审判不过是一场拿法律当儿戏的表演而已，只会让世人更加认清涉疆谎言谣言的卑劣。